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文史大观园，我是雪莉。今天我们给大家讲讲2500多年前老子的仆人维权讨薪的故事。这个仆人可真是牛啊，他跟主人打起官司来了，还有官老爷替他出头呢。那最后的官司打赢了吗？《太平广记》这部传奇小说集浩浩50卷，然而一开篇就讲了老子，也就是李耳，道家的开山始祖。话说老子有一个使唤的佣人，名叫徐甲，主仆两人相处很长时间了，多长时间呢？200多年了。可是啊，在这个200多年的雇佣期里面呀，徐甲一直过得不怎么舒心。他有一个心病，想起来呢，心里就堵得慌，可是又不好跟主人说。这徐甲的心病是什么呢？原来呀，在这200多年里面，他的主人居然一直没有给他发工钱。一开始就说好的每天报酬是100钱，可是1文钱也没有兑现过。这200多年的光阴，年复一年，年复一年，好几个甲子都过去了。徐甲呀，每天都在眼巴巴地盼望着主人发工钱。他心里一直在默默地计算着，今天过去了，又赚取了100钱。加上之前从来没有兑付过的那么多的100钱，这一共攒了多少钱呢？每天夜里呀，他就借着那么豆大点的灯火，徐甲都会用结绳记事的方式再算一遍工钱以后才会睡下。话说啊，老子去时从来没有给仆人兑现过工钱，但是呢，账目还是很清楚的，欠多少工钱呢？共计720万钱。老子在周朝吧，一直过得不怎么得意。具体官职嘛，在周文王的时候是守藏小吏，在武王的时候是助下吏，后来史书记载的是7员小吏。总之吧，一直是个小吏，活是活了很久很久，可是却从来也没有显达过。当然了，大道嘛，在世修行之法通常都是外损荣华，内养生寿。也就是说呢，你看着他生计窘迫，社会地位卑微，可是人家心性通达，含垢忍辱，内修所成的功啊，就像天地一样的永固。这后来的故事呢，我们都知道了。周天子教化天下的礼乐盛世逐渐衰败了，到了春秋战国，已经是孔子哀叹的礼崩乐坏了。所以老子就打算离开东土往西去了。这徐甲作为一名仆从，自然也就随着一起上路了。老子骑着牛，朝着出西域的路一路去了。这西域守函谷关的太守啊，名叫尹喜。这个尹太守呢，做官算是一帆风顺，仕途通达。可是呢，他本人对做官没有什么兴趣，因为占卜算卦的都说他命中注定会修仙，所以呀，他一生的志向是寻仙访道。他学过那么一点道术的皮毛，擅长望气。圣人来世啊，和光同尘，不露锋芒。像我们这种肉眼凡胎的，哪里能辨识得出来呢？可是会望气的人就不一样了，他能辨识出来人头顶的气。这几天的夜里，尹喜都要开窗望气，眼瞅着满天星转斗移，一股神秘而清晰可见的紫气自东横贯长空，就是往函谷关这个方向来的。尹喜真是万分激动啊，心想：我一生寻觅，今天这位高人可不就是冲着我来了吗？这一天赤日炎炎，黄尘滚滚，老子骑着一头老牛，后面跟着一个满腹牢骚的仆人。仆人那个苦着的一张脸呐，拉的是老长老长的。这往西走，自然是越走越荒凉啊。这仆人的心情也是越来越沮丧了。出了函谷关就是西域了。西域那个地方自古就是荒漠戈壁，不通汉语，沟通都要打手势，要想打个官司讨个说法，那就更没戏了。徐甲这一路上啊，都在心里喊冤，试问这天下还有比我更冤枉的人吗？于是啊，徐甲决定到了函谷关，首当其冲的事就是去官府里状告老子。在他们沿途下榻的一个客栈里啊，住着一个靠给人写信写诉状为生的人。这个徐甲呢，向他讲述了一遍自己的冤情。这个人就开始算计了，按说好的每天100钱乘以200多年的天数，哇，这可不就是720万吗？
这简直是一笔天文数字呀！写状子的人被这么一大笔钱诱惑的，简直激动坏了。眼前的这个徐甲，现在在他的眼里，那可就是一个老大的富翁啊，一个天上掉下来的大馅饼啊！他心里这算盘呢，立刻就打得啪啪响，张口就向徐甲许诺，说家里啊有一个待字闺中的女儿，等到徐甲讨回了工钱，就把女儿许配给徐甲。徐甲一听，两眼放光，这打官司讨工钱的动力就更足了。这一天，这冉冉的紫气终于落地在函谷关了。太守尹喜呢，多少天前就忙着沐浴焚香，虔诚等待，这会儿就跪倒在尘埃里，迎接这位骑着牛的老夫子，急切地表白自己的向道之心。可是，一转眼他就收到了徐甲的诉状。哎，真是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啊！你看这好端端的骑牛老道，轻渠飘逸，一派出尘之气，可转眼就成了个被告。告状的呢，还是他的贴身仆人。西方有这么个谚语说，仆人眼中无伟人，这还真给他们说中了。就这样呢，老子和徐甲就对簿公堂了。被告老子明显的就是眼睁睁的欠薪不还嘛，还欠了200多年呢。要是换成平常人家，世世代代做家奴，岂不是子子孙孙5、6代人都白干活了？好吧，干活要给钱，这是我们人这一层的理。那老子呢，大道嘛，说的可就不是这一层的理了，他说的是另一个层次的理。他让徐甲张开嘴巴，面朝地上，立刻就从他嘴里掉出了一个东西，一道太玄真符。再看徐甲，立刻趴在地上，没气儿了，成了一副骨头架子了。原来呀，如果不是老子让徐甲吃下去这道太玄真符，这徐甲早就死了100多年了，连骨头上的肉都没有了，哪还有命啊？老子叹息道：哎，当初我官职卑微，家境贫寒，自从雇你为仆，给不起工钱，就给了你这道太玄轻生符，也说好了的，到了西域安息国，欠的工钱会兑成黄金给你。你看看，怎么就在这最后一道关口犯了糊涂，使出这么一招呢？再说尹喜在现场亲眼目睹了这一切，简直是心惊肉跳，百感交集呀！哎呀，这大道在眼前，朝夕相处200余载，这是什么样的缘分呐？现在还要一起脱离红尘3界，安息国，这听起来不就是永生的意思吗？可这个人居然不肯。哎，要知道我可是半生都在找师傅啊，我可是找得好苦啊，天天对着苍茫大地呼唤，师傅师傅，你在哪儿啊？现在面对你这个全然不费功夫就得到师傅的大傻瓜，我能说什么呢？这个时候，尹喜跪地磕头，请求老子说，把徐甲的命还给他吧，至于工钱嘛，好说好说，我来代付，了却徐甲200多年的心愿，这样可好？老子听了，就把那道太玄轻生符又投掷在骷髅身上，徐甲立刻就人象俱全的复活了，还是那个徐甲，好端端的站在官司现场。羞愧嘛，自然是有一点的，可他心里想的是啊，哼，你画了一道什么符来哄我，说是我的名字从生死簿上除名了，那又怎么样啊？还不是为了免费使唤我才这么做的嘛？我要是到了阳寿就死了，你不是就没有免费使唤的佣人了吗？当我傻呀？还有啊，安息国是个什么鬼？我从来没有听说过，在中原都没有给我工钱，到了那个鬼安息国就会有黄金了吗？没有的话，我岂不是连现在这样打官司的地方都没有了吗？还好，现在这个冤大头要帮忙付这笔巨款了，我得了钱，自然就别无诉求了。尹喜呢，就把自己的俸禄凑成了200多万钱，交给了徐甲。徐甲很是满意，而为他写状纸的那个诉讼师呢，也很满意。他们就捧着钱，满意的离开了官衙，张罗着买房子、娶娘子的事情去了。老子呢，官司也了了，仆人也没了，更要着急出关去了。后来的故事呢，我们都知道了。尹喜对老子行弟子之礼，又苦苦的哀求说：师父，
您要弃世而去，总要说点什么吧，留点真经给这个世界吧。虽然在这个浑浑噩噩的红尘里，充满了像徐甲和诉讼师这样的人，可是也还有像我尹喜一样一心向道、渴望超凡脱俗的人呀。于是呢，老子就写下了5000字的《道德经》，那尹喜就将经文寄送下来，流传于世。然后他交付了官印，跟随老子飘然而去。也就是说，他接替了徐甲的工作。第一次在《太平广记》里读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啊，简直快要笑死了。这位徐甲兄啊，可真是天下一绝旷古奇人呐！他和大道朝夕相处了200多年，也并不觉得是千古奇缘。本来是天上掉下个馅饼，正好砸在自己头上，可是他呢，反而是落实到了要维权、要结工资、要讨工钱、盖房子、娶娘子。嗨，这是怎样的一种扎根红尘、归属凡间的情怀呀！可是说起来呢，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我们自己又何尝不是那个徐甲呢？那个让徐甲牵肠挂肚的工钱，不就像是世上每一样让我们梦寐以求的牵挂吗？恋恋不舍的执着，可能是名利追逐、金钱财富，也可能是夫妻恩爱、儿女情长。曾几何时，为了得到这些看得见、摸得着的世俗利益，超凡入圣对我们而言，不就是那个十分虚妄的安息国吗？交通不便，人迹罕至，本人才不要去呢，好吗？而客栈里那个写状纸的，羡慕那200多年的工钱，将女儿许配给徐甲的人，不就是每一个十字路口都会出现的，与正确的指示相反的那个错误标志吗？它的作用就是误导你、诱惑你、怂恿你误入歧途，去往错误的方向的指示标。可是它也是因为我们的愿心使然才会出现的。如果说徐甲一门心思的要跟着主人去往安息国，心里压根儿没有想到要讨工资什么的，那客栈里居住的写信人又会跟他有什么关系呢？也只会是走过路过，目不斜视，根本不会有任何的交集。试想，如果大道降临人世，我们会在茫茫的人海中辨识出那个向我们迎面走来，貌似平淡无奇，实际光焰冲天的大道吗？如果上天再给徐甲一次机会，他是会继续牵挂他的工钱，还是会跟着大道走出红尘呢？观众朋友，如果您有什么感想的话，欢迎您在节目下方留言。感谢您的订阅、点赞和分享，我是雪莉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